祖庙呢是佛山的一个文化的地标，它呢是建于北宋年间，后来到了明朝的时候呢，经过了一些破坏，但是到了清朝的时候啊，就到清朝光绪年间，啊这里呢进行了一次比较大的修整。这一次修整呢，这里增加了很多的这个手工艺品，还有雕塑之类的，这里呢被称为这个建筑艺术的一个瑰宝啊。这一切都显得特别的活灵活现，特别的精彩，而且每一个人物的表情刻画的是惟妙惟肖。这可以看到上面每一个瓷雕所表现的都是一个他们佛山本地业绩的那些人物故事，比如像桃园三结义啊，还有那个姜子牙之类的那种古代故事都展现在这里。像我们上面这幅木雕哈，表面是涂的金油的，然后看着他们那个每个人的动态哈，活灵活现的，脸部的表情哈，我一看就是应该是在讲一个故事。你看他这个从上到下的这个两层，中间还有，每个人的动态哈，特别的精彩。看到这么精美的一些雕塑和这么厚重的一个文化，其实我们内心呢是深深的感受到了这种中国传统文化的一个博大精深。然后其实虽然说很吵闹，但是我们心灵还是很沉静，想来静静的品读这里面的那种艺术文化，我觉得这是一种享受嘛。